行了，大家都别猜了，应该是这个沙发。沙发？沙发？我觉得照片里的秘密可能跟角度有关系，但是我从这个角度看到的只有衣架，你们呢？从我这看，也就一幅画。我看见了雕塑。 总有一天，我会为你报仇的。对不起。谁啊？谁啊？刘大叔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们。雾色石已经解除了封印，殷昊天他们肯定已经发现了，不能再拖了。我们得赶快布下陷阱，引他们上钩，为我老婆报仇。你们愿不愿意帮我？但是我父亲说过，当下应该先保护好上古神器。你这样做会不会太危险？不，只要我们结合雾色石和龙甲铭文的力量，布下强大的结界，不但能困住他们，还能压制他们的法力。我相信，一定可以一举消灭他们。好啊，那我们就可以大开杀戒了。走，我在外面等你们。 走吧。麦琪，你那么想变漂亮，我只有成全你了。
听我说话吧。已经注射了 XT 病毒，为什么还没有反应？难道失败了吗？唉，那就只能冒最后一次险了。 红魔之力，全靠你了。强烈的能量波！我们原来怎么找都没有发现五色石，现如今却光明正大的摆出来，这肯定是个陷阱。血月之期将近，就算它是个陷阱，这五色石也必须拿到。明熙，你最近复原的状态越来越差，究竟是怎么回事？ 你知道我现在为什么越来越少用毒吗？因为我的毒药正好克制了变异病毒。如果继续下去，我想我很快就要死了。不会的，我绝对不会让你死去。失去能力就会被殷浩天当废物一样除掉。 不管用任何办法，我一定要活下去。昊天大人命令我们立刻去抢五色石，可这明明是个陷阱。哼，难道你还想违背大人的命令吗？走吧。 笨蛋，就这么急着去送死吗？这个结界真的太强了，你们能撑得住吗？ 我就说过这是个陷阱，那我们也不能束手就擒。你们果然来了，快把五色石交出来！就凭你们，还想拿五色石跟龙甲铭文？你们的胆子可够大的，明知道是陷阱还敢来送死！少废话！ 大哥，要不要杀了他们？先不要杀他们，还需要他们来引殷浩天出现。殷浩天，你看到这个情形了？它将是你的葬身之地，今天你插翅难飞了。那要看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。刘敏叔叔2个神器归你了。
神器在我的手上，没有能量，你怎么杀我？自古至今，邪恶战胜不了正义。就算我们没有神器的力量，也不怕你。 你长得跟他真像。殷昊天，是你操纵我，害死了他们，我要杀了你！ 自不量力！让我去杀了他们！想杀他们，便先杀了我。连乐舞和星炼都行了，那为什么雨桐还不行？他吸收了龙甲铭文、五色石2大上古神器，身体根本承受不了。 他的灵魂被困在神器里面了，再不出来，就可能有性命之危。那要怎么救他？只有跟他心意相通的人，进入他的意念空间里面，才有可能将他的灵魂解救出来。那我去。不行，你体内变异之血跟他产生排斥，反而会害了他。那怎么办？ 果然，药效越强，毒性也越强。现在雨桐有生命危险，只有你能救他。不管有什么方法，我一定要救出雨桐。你确定吗？你们在说什么？子昂，我不准你做危险的事。姐，你别管我。我也要去。如果子昂出什么事的话，我不会原谅你。 子昂，
你和雨桐从小一起长大，他的意念空间不会排斥你，我会送你进去。但是神器力量太过强大，到时你要是出不来，那你的肉体就会死去。没关系，就算死，我也要把雨桐带回来。不行，我不准你走，你要活着回来。开始吧。好。嘉玲，你别担心，子昂一定会没事的。雨桐，雨桐，雨桐，你快醒醒！雨桐，雨桐，你快醒醒！雨桐！啊！子昂，这是哪儿啊？我怎么会在这儿？你的灵魂被结界困住了，我是来救你的，快跟我出去！快走，你别管我！这样下去会死的。没关系，我一点都不痛。子昂，子昂，你别管我，你快走！子昂。雨桐，我没有能力救你，但是我可以陪你一起死啊！我不要你陪我一起死，你快走，你别管我。雨桐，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吗？那个时候你6岁，我握着你的手不撒开，我妈还说我喜欢你，喜欢的不得了。那时候你差点把我弄哭了，还差点被你爸揍。说到挨打，我小时候可没少为你挨过打。雨桐，你看，这个是我为你留的疤。那个时候有流氓勒索小学生，我去见义勇为，结果你为了救我，差点进了医院。雨桐，你还记得你第一次失恋吗？那个男孩说你太粗糙，没女人味儿，你就哭着跑过来跟我说：“子昂，我以后再也不想谈恋爱了。”你知道我有多高兴吗？因为再也没有人渣能欺负你了。那时候你说过，如果我30岁还嫁不出去，徐子昂你就必须娶我。雨桐，如果我们能出去，你就答应和我在一起，好吗？我们一定会出去，一定会。
就必须留在这里，永远不能离开。放他走，我留下。不可以，子昂不可以。不可以。断不了的剧情，刺在胸口的记忆，怎能轻易抹去？不能忘记挽不回的距离，谁的爱被谁代替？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的游戏。好好活下去。什么才算是不适合？平平淡淡爱只是生活，人越来越爱追溯当时丢了什么，犯的错都是种挥霍，越来越深越迷糊了，付出越多越怕不值得，你不懂也不晓得，只是怕你走了，我们都做过了些什么？如果若没有如果，回到最后一次拥抱那一刻，无论如何也要让你懂得，犯坚决情是我掩饰的脆弱。如果若还有如果，或许你我究竟终究争不过，眼睛红了，又有多久了？其实这